哎，大家好，今天呢跟各位呢分享一个观念哈、哦，就是啊买房前啊我需谨慎啊、哦、像这次啊我们去勘宅的一个情况的时候、啊，那这个房子呢其实基本上、啊、因为它太过于小，然后呢它又是一种暗堂的一种特点哈、哦，就是它的客厅啊没有对外的窗户，所以阳光呢基本上啊进不来，它只能够透过厨房的光线这样进来，那。因为房间又太小，所以呢它里面的所有的一个煞基本上、啊、你怎么躲都躲不掉。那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啊、我们去帮忙勘宅的时候就真的是啊两手一摊无奈、哦、就是、啊、可是呢很多人呢他就有一种迷思，他什么迷思呢，他认为呢命理师什么都可以解、哦，不可能、哦、有很多东西、哦、我们没有办法、啊、真的是无能为力、啊、所以呢在这种的情况下他自己呢又去想办法设计这一些房子、啊、结果、啊、有的他传给我看的时候我只能够摇头而已、哦、我就觉得、啊、越设计越糟糕、哦、越设计越糟糕，因为犯的煞、哦、越来越多，所以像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其实、啊、就是、啊、很多人啊其实在买房前啊我都会建议哦，你在买房之前呢你最好找个命理师帮你看一下，帮你鉴定一下，不然哦等到呢真的啊你买了住进去以后你发现这边有问题那边有问题的时候，请命理师来的时候、啊、就会像我这一次碰到的情况、哦、他怎么改都不行，那这时候只能够东逼一点西逼一点，然后呢不见得还比较好一点，为什么，因为它的整体房子因为太过于狭小，根本几乎动弹不得、哦、几乎动弹不得、哦、所以、哦、各位啊这个这一边啊就是你要了解、哦、我们命理师其实啊并不是万能的、哦、就很像医生一样啊，你以为医生对啊他会看病啊，可是他有办法医治所有的病吗？有些病对他来讲他也是束手无策啊，所以一样的道理，就是说其实呢、哦、在命理这一块、啊、是防范要先做嘛，预防要先做嘛，所以你不要呢只是想要抢房子，可是呢你去抢了以后才知道哇靠妈这房子问题多多，那问题多多的一个情况下那各位能怎么办，我们只能够就他有限的条件里面去帮他做点修正而已，那他到底呢能够好多少我们都不敢保证，为什么，因为它本身的这种房子的条件就很差，所以到最后呢你知道吗，我给他的一个答案是什么，我给他的答案就是说你不要再浪费在这一间房子上，有机会的话就再去找另外一间房子的、哦、结果这个人啊他就是说那时候买房子太急了、哦、啊，然后又是预售屋大家抢着要，结果呢他就跟着抢，结果一抢呢就变这样子、哦、所以各位啊、哦这个啊就是一个给各位的一种警惕啦，了不了解，并不是命理师什么东西都有办法解决的，命理师跟你一样都是人，我们都有所谓的极限在那里，了不了解，我们都有所谓的极限，我们并不是神人，我们不是那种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那种超级神人、哦、什么东西到我们手里我们就有办法解决，我们没有那么厉害，我们跟你一样都是普通人，既然是普通人你没办法解决的事我也没有办法解决啊，了不了解，所以各位哦，当你了解到这一块的时候、你就知道说啊，其实有的时候呢在做这件事之前去询问一下，不要等做了事以后你再来问，就像有一次我在批命的时候我一看到啊他说我靠你怎么在这时候创业呢，你日主授课你创业你基本上都是赔钱居多啊，就他跟我讲了一句话，他说老师啊我也不知道啊我就创业啊我现在负债3000万啊，各位我能怎么办，我能怎么办，难道他给我批一次命以后他3000万就会不见了吗，不会嘛，对不对，还不是要从他的运势去分析看他能不能过这一关，他只要过不了他就是负债累累，他过得了或许以后还有机会啊，可是为什么呢，在做这个事之前呢没有去征求意见看看到底能不能做呢，这就是现在很多人啊
常有的一个迷思，他们把命理师当作神了，哦，好像呢，只要有问题求助于命理师，命理师就能够帮你处理。然后各位不要这样想，哦，假如你这样想的话，那命理师应该都是很有成就的人，哦，可是偏偏你去看看，说不定命理师比你还没成就，命理师比你还没成就，欸，对不对？你还可以做生意，命理师没有本钱做生意，你还可以买房子，命理师没有钱可以买房子，欸哦，所以各位，哦，你要去了解，哦，假如是命理师那么厉害的话，哇，最有成就的都是他，可是实际上并非如此。所以各位，哦，你要去了解，有些事情他真的没有办法，所以你在做之前请你呢去做相关的一个咨询，不要说只是为了呢要省一点钱，哦，你 买房之前你只是多付一点看宅的费用这样子而已，总比你呢买了以后发现问题连连的叫命理师来，命理师来然后呢把你的房子敲敲打打，那花的钱更多，而且呢敲敲打打之后到底有没有效，这又是另外一回事啊。所以这些都是啊很多人常会犯的一个毛病。所以各位，从这一次这一个案例里面，我再一次的跟各位讲，命理师没有那么厉害，他就是跟你一样是普通人，他的专业虽然在命理，但是就跟医生一样，并不是所有的疑难杂症命理师都有办法解决，了不了解啊？所以不要说啊，哦，我买了以后啊有问题再找命理师来瞧就好了。假如你像这一次一样遇到的是这种情况，请问你要怎么瞧啊？连动都动不动，动弹不得，欸，你知道吗？一张床，一个房间就是一张床，进去以后放进去以后就没有空间了，欸，你要怎么调财位煞位，因为连动都没得动啊，那个房间就是一张床在那里而已，就人就啪就躺在那里而已。对，这个就是很差的一种环境，可是连改的机会都没有，你知道吗？连改的机会都没有。所以像这样子的话，我们去看我们也只能摇头，而且呢我也老实的跟这个屋主讲说，真的你只能够做有限的调整，你不可能把这间房子整个体质大全部都把它说经过调整以后变得很好，那是很难的，那是很难的，哦，毕竟房子它先天的条件就在那里，先天条件在那边，就像我所讲的，你买了一个70岁的一个身体，你就算再怎么把它调整，请问它会变到20岁吗？不会嘛，它顶多就是看起来像60岁的，这就叫很厉害了，了不了解？所以它都有，每一间房子都有先天的条件，你只要看到那个条件很差的，就不要再想说，哦，透过命理师帮你改，因为先天的条件占了非常非常大的因素，哦，命理师只能够就先天的条件里面他再去做修正，你要不要解？他只能够做这种事，绝对不是所有的房子到他手里以后全部都怎样，哇靠，变成富贵屋，没有那么厉害啦，假如那么厉害的话还会有贫民窟，对不对？就叫命理师去把这边用一用那边用一用，哦，贫民窟里面大家每个人都变成有钱人啦，啊，但是事实上就不可能。所以各位，当你了解到这一种事的时候，你就不要对命理师抱有太大的一个期望，他呢让你做到趋吉避凶，然后呢这样子就已经够厉害了，你不要想说啊在他手里可以让你怎样翻身富贵，他只要有那么好的话他自己就先翻身富贵了，还要再帮你翻身富贵，对不对？好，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拜拜。